舷号18，我国第3艘航空母舰正式下水，满载排水量8万余吨。福建舰将携带哪些新质战力？它的整体的作战的性能指标和我们前面2艘航母，也就是辽宁号和山东号相比，会有一个很大的提高。福建舰采用电磁弹射，将如何与华跃起飞航母优势互补？海军将进入3航母时代，未来会如何部署守卫海疆？美防务部门多年来与台当局官员暗中举行蒙特雷会谈，对话内容从来不公开，究竟在探讨哪些敏感合作？美议员炒作国民警卫队与台军合作，又是怎样的军事勾连？它虽然不是美军啊，不是我们常说的这种意义上的美国的正规军。但是呢，它是美国武装力量一部分。17号上午11时许，我国第3艘航空母舰下水命名仪式开始，全场高唱中华人民共和国国歌，5星红旗冉冉升起。中共中央政治局委员、中央军委副主席许其亮向接见部队主官授予命名证书。与军地领导共同剪彩，随后进行致平礼，香槟酒瓶碰击舰首碎裂，舰船鸣响汽笛，船坞雾门打开，航空母舰缓缓移出船坞，停靠码头。福建舰是我国完全自主设计建造的首艘弹射型航空母舰，采用平直通常飞行甲板，配置电磁弹射和阻拦装置，满载排水量8万余吨。下水后将按计划开展细泊试验和航行试验。8万吨是它的一个排水量的基本数据，但是这个基本数据，它背后意味着它的有效载荷就会有很大的变化，它可以携带更多的舰载机携带更多的燃料弹药包括它的各种各样的这种武器，那么它的整体的战斗力就会增强。特别是它的排水量增大以后，它的飞行甲板必然会增大。一般来说呢，在这个航母的这个技术这个领域1万吨基本上可以这个相当于可以搭载10架飞机，那么8万吨的话，那么基本上就可以80架飞机。那么它在一定时间内发射的飞机数量、频次、强度都会有很大的提高。那么这样一来就代表着我们的福建号它的整体的作战这个能力它的整体的作战的性能指标和我们前面2艘航母，也就是辽宁号和山东号相比，会有一个很大的提高。2012年9月25号，我国首艘航母辽宁舰正式交付海军。从这一天开始，我国有了自己的航母。2019年12月17号，我国首艘国产航母山东舰加入海军战斗序列，海军进入双航母时代。随着福建舰的下水命名，海军很快将会进入3航母时代。而与辽宁舰、山东舰相比，福建舰除了吨位更大以外，还采用了众多跨越性技术。最受关注的当属采用了世界上最先进的电磁弹射技术，说明我国的造舰能力已经达到世界领先水平。因为美国的电磁弹射就是在它的最新一级的这个福特级上开始使用的。福特级呢，它的这个动力我们知道是核动力，而我们的这个福建号呢，它是常规动力的这样的一个航母。那么在这种情况下，就要求我们对有限的这种电力供应它的管理分配布局就提出了更高的要求。也就是说，我们这种综合电力的推进水平应该是更高的应该是超过了
美国，我们看整个我们的航母的发展，10年间到目前的完全自主创新来建设，这在世界的航母建造史上是绝无仅有的我觉得这也标志着我们整个国家的工业水平、造舰水平、造船水平和国防科技水平达到了一个非常非常高的水平。众所周知，航母舰载机的主要起降方式有滑跃起飞和弹射起飞。滑跃式起飞由于对战斗机起飞重量有严格要求，导致战斗机的作战半径、滞空时间和武器携带量都大受影响。同时，包括预警机在内的特种飞机也无法使用滑跃甲板起飞，使航母在远海作战时损失远距离空中预警探测能力。此外，滑跃甲板还会占据航母飞行甲板的舰首空间，舰载机的停放和调度也都会打折扣。相比之下，弹射起飞的优势就非常明显。弹射起飞的过程类似弹弓，利用弹射器将飞机弹射出去，使飞机达到起飞速度，进而完成起飞。这样就可以使战斗机可以满载燃料和弹药起飞，相当于直接提升了作战能力。弹射起飞还可以让航母具备搭载固定翼舰载预警机的能力。值得指出的是，弹射起飞也分为蒸汽弹射和电磁弹射2种，它们表面上看起来都是在甲板上有一个滑梭，内在结构却有很大的不同。蒸汽弹射器有着体积庞大的大型蒸汽蓄压罐，占用大量的内部空间。更为主要的是，每次弹射释放出的能量基本是定额，无法弹射无人机这类小型飞行器。而电磁弹射器的重量和舱容需求较低，还可以进行数字化管理和监测，对不同质量的飞机可灵活调节控制弹射力。它的弹射的重量的范围会更大，那么用了这种的话，我们就可以把这种重量比较大的固定翼的这个预警机弹射出去。那么这样的话，我的航母战斗群拥有了这个更强大的空中预警和指挥控制的能力。同时，就是一些小型的飞机，比如说无人机，那么用蒸汽弹射的办法，它也是没有办法弹射的那么电磁弹射，它可以这个调节它的弹射的这个力量可以把一些小型的飞机，包括像无人机弹射出去。这样的话，它的适用范围很大，也使得这个航母包括航母战斗群的整体作战能力会有一个很大的提高。评论员张烨还分析指出，福建舰未来搭载国产隐身舰载机的可能性也非常大。首先呢，就从现实需求来看，特别是我们周边的这些国家美国这些盟友它拥有了这种这个隐身舰载机之后，必然会给我们带来新的威胁和挑战。所以这样的话，我们必须加快我们的隐身舰载机的这种发展和它形成一种力量上的一种平衡。那么第二个呢，就是从现实条件上来看，我觉得我们这种技术条件也是具备的我们的歼20已经服役多年技术人员已经这个很成熟已经形成了这个很高的一种战斗力我们的 FC-31就是正在研制的一款新的这个隐身舰载机也完成了首飞所以我们这个技术上我觉得也不存在什么问题。而福建号它作为目前吨位最大最先进这样的一个航母，用它来搭载我们的新型的这个隐身舰载机，恐怕是一个很自然的选择。福建舰的下水还引发国产航母什么时候用上核动力的讨论。分析指出，核动力航母的优势主要是近乎无限的续航能力，还可以省下舰用燃料的空间，进而携带更多舰载机燃料和武器储备。不过，常规动力航母与核动力航母在作战效能方面并没有太大的区别。比如，美海军一直服役到21世纪初的小鹰级常规动力航母，他们所搭载的舰载机部队就和同时期的核动力航母相差无几。另外，核动力航母拥有无限续航能力，不代表航母战斗群也具备同等能力。为航母护航的巡洋舰、驱护舰等都是常规动力，需要频繁补给。
评论员张烨也认为，常规动力航母已经能够满足我国目前的整体战略需求，但打造核动力航母必然是未来的发展方向。比如说，法国的戴高乐号它就是把这个核潜艇的核动力装置直接搬到这个航母上来用。那么这样的话呢，就造成了这个小马拉大车的一些问题此后在很长的时间内这个核动力和这个航母之间的匹配的问题一直就困扰着这个戴高乐号所以我觉得中国这个航母这个核动力的发展肯定是我们一个方向，但是这个过程我觉得还需要稳扎稳打，稳步推进。目前呢，尽管中国海军也正在走向远海但是我们的核心任务恐怕还是这个太平洋、印度洋就是我们相对比较近的这样的一些这个远海的海域那么在这种情况下，我们的常规动力是能够满足我们的整体的战略需求的所以它是一种很稳妥的一个战略选择。近日，海军055型导弹驱逐舰2号舰拉萨舰首次进行远海训练的动向也备受关注。055型导弹驱逐舰满载排水量约1.2万吨，可执行防空反导、反潜、反舰、对陆攻击等多样化的任务，被认为是目前亚洲综合作战能力最强的驱逐舰，是我国航母编队最强的带刀侍卫。从之前公开的画面可以看到，055上垂直发射单元有112个，使用的是一款通用的大口径垂直发射装置，并且实现了冷热共架发射，可以根据需要任意装载多种尺寸、多种用途以及冷热2种发射方式的导弹，能够按照任务的不同，灵活选择弹药配载方式，实现攻防兼备。若将055编入航母编队中，它还能够作为防空指挥舰，为航空母舰分担很大的指挥压力。而拉萨舰于去年3月开始服役进行远海训练，说明已经形成战斗力。根据报道，拉萨舰先是从东海进入日本海，然后再进入太平洋。期间，日本自卫队又派出海空力量进行跟踪监视，并公开中国海军编队的动向。日本防卫省统合幕僚监部发布消息，6月13号，由055型万吨级驱逐舰拉萨舰、052D 型导弹驱逐舰成都舰和综合补给舰东平湖舰组成的中国海军舰艇编队穿航对马海峡，进入日本海训练。日本海自出动了佐世保警备队的天草号多功能支援舰、第2导弹艇队隼号导弹艇、第3导弹艇队白鹰号导弹艇，以及一架隶属于后木航母空基地第4航空群的 P1 巡逻机，共同参与追踪监视和情报收集。6月19号下午，中国海军拉萨舰3舰编队现身宫城县以东220公里海域。福建舰的下水标志着我国在不远的未来将拥有3个航母战斗群。请教一下曹先生，这对于海军守卫祖国海疆、维护国家利益有多大的意义？因为人民海军的战略是近海防御与远海护卫。那这个远海对人民海军讲，就是要能够出第一岛链。你大型的航空母舰的编队，很显然出岛链是有优势的，因为它在海上的抗风浪性能强，它的这种就是自持力的时间长，它的体系作战的能力强。那一旦有需要作战的时候，或者是比较高烈度的这种军事行动的时候呢，我们可以更好的调节手里边的这些作战的平台，也就是航空母舰的编队。那既可以3个一起上也可以2个一起上，对着某一个方向。因为我们国家的海岸线非常长那这个它要分别守卫起来，起码到达这个战区或者是到达这个作战区域的速度就非常快。我想这样的能力对台独分裂势力是一种震慑。对于有些国家的军机，这个军舰在我们国家周边进行这种抵近的侦察，也是一种震慑。同时呢，可以更好的维护我们国家的这个海上方向的安全。日前，海军055型万吨大驱2号舰拉萨舰展开首次远海训练。请教一下秦先生，从拉萨舰这次远航可以获悉哪些信号？
这个航线选择呢，至少在日本人来看，可能就比较敏感啊，因为走对马海峡到日本海，日本海是朝鲜半岛和日本之间的那块海域，但是它不是日本的海啊，它名字虽然叫日本海，但是还是国际海域啊，公海。然后穿金青海峡，金青海峡我们知道是日本北海道岛和本州岛之间的那个水道，很窄，所以这么窄的一个水道，其实日本人基本上视作它的内海。但是确实，金青海峡有一部分水道是，国际的海域，是这个公海。所以这次啊，从日本海演练完，又要穿过金青海峡进入西太平洋，这个可能是引发日本的一些敏感和震动。但是我相信中国也是通过这样一个航线的选择，表现出了一种意志是什么呢？就是说，美国也好，他的盟国也好，总打着所谓自由航行的这个幌子来航行来航行去，甚至于在中国的家门口啊，耀武扬威，经常进行演练穿行。那么中国的军队，中国人民解放军也有权利通过这样的公海啊，然后进入相关的海域进行我们的训练，这也是无可厚非的。就所谓来而不往非礼也。自1997年起，美防卫部门与台当局官员每年都会闭门举行所谓的高层级安全对话，大部分内容就是在商讨对台军售以及各种形式的台当局向美购买服务。由于第一次是在加州南部滨海城市蒙特雷进行，而被称为蒙特雷会谈。今年的蒙特雷会谈于当地时间6月20号到22号在美国华盛顿附近举行。那么今年度的会谈将涉及哪些内容？不断的军事勾连下，美国接下来又会有什么动作？据报道，依照惯例，所谓蒙特雷会谈的安排及对话内容并不会对外公布。不过，早有众多媒体对会涉及到的内容进行了曝光。据台湾联合报等多家媒体称，武器供应和军事演习将是重点。对此，特约评论员石红认为，所谓美军和台军进行军事联演的可能性不大。美国是至少目前阶段看不来，因为从之前媒体不是也曾经报道过嘛，就美国海岸警卫队啊和台湾地区的海军署进行联演，但是你看最后呢，其实也是不了了之。那么这个都可以看出来，在军演方面啊，美国呢还是相对来说比较慎重的，但是呢军售方面它肯定还会呢继续往前走啊，比如说出售的这个武器装备的先进程度呢越来越高啊，数量呢可能会不断的在增加，或者说频率呢在增加等等，这个它可能的是会进行。值得注意的是，有台当局官员还表示，此次蒙特雷对话还会深入讨论台军与美国民警卫队合作的相关话题。5月30号，美国联邦参议员达克沃斯率团窜访台湾，与蔡英文会面时，蔡英文就表示，美国防部正积极筹划国民警卫队和台军之间的合作。有观察指出，相比较军队之间的合作，美国民警卫队与台军开展合作，看上去降低了敏感度和挑衅烈度，但同样属于切香肠策略。早在去年，包括达克沃斯在内的数名美国跨党派参议员就多次提出推动所谓台湾伙伴关系法案，鼓动美国国民警卫队与台湾成立伙伴计划，煽动双方防卫高层官员提升交流。因为美国国民警卫队的话，它虽然不是美军啊，不是我们常说的这种意义上的美国的正规军，但是呢，它是美国武装力量一部分，而且呢非常重要。因为在人数也好，还是在装备方面也好，美国的国民警卫队呢跟美国的陆军和空军啊没有什么区别，而且从之前美军进行的多次局部战争中呢，美国国民警卫队呢跟美国的陆军和空军呢是一起进行作战的，投入的兵力也非常之大的，很多地方的时候都是以国民警卫队的为主，所以这个绝对不能是认为它是一种灰色地带。如果说美国呢以国民警卫队呢跟台湾地区呢去开展这种军事方面的合作，这个呢引发的后果呢会非常严重的。另据美媒报道，拜登政府意图以不对称能力作为优先对台出售的武器。美国看似已准备好一份建议台湾采购的武器与系统清单，选好大约20种武器和其他美国希望出售的项目。事实上，在对台军售方面，美国向来是以自己的利益进行衡量，而不会看台湾地区需要什么。
本月初，拜登政府通过第4轮对台军售，将为台湾地区提供价值1.2亿美元的海军舰艇零部件及相关技术支援。台湾地区领导人办公室和外事部门大为宣传这次军售案，展现出美国政府对台湾防务需求的高度重视。然而，根据台湾地区防务部门和军方的表态，这次军购主要包括对从美国购买的济阳级护卫舰和基隆级驱逐舰这些二手军舰进行装备更新。岛内网友纷纷留言表示，旧装备卖高价，真是太无耻了。从台湾地区说法来看啊，他还是呢挟美自重嘛，就是认为呢美国是他的大靠山，因为美国呢是会给他呢提供大量的这种武器装备，从他的这种表述里边呢可以看得非常清楚。这个呢是他自己的一种幻想。那从美国的方面来讲呢，实际上现在这种做法更高级，因为呢他不断的在给台湾呢去提供呢武器装备。你像拜登政府呢现在的做法呢就是频次呢很高。你像今年到现在啊，就半年多时间嘛，你看他已经有3次了，而且呢，他现在提供的这些零部件啊，就是让台湾地区的海军现役的这些舰艇能够呢更好的运转。如果说没有美国的这些零部件的话，那台湾地区的那些海军舰艇很多可能就要趴窝，根本就动